都说法系的车身硬啊，这个门子属实听声音也是非常硬，但是这个车呢，里边是真不硬。车主反映呢，关门子的时候声音大，里头哗啦哗啦的。拆开看看吧，以为是螺丝什么松了呢，看看。拆掉以后，这个门子的内板整个震成内伤了，裂了。这裂的呀，这裂的都是震成内伤了，直接扯裂了、撕裂了啊！最重要的是，它哪导致响的？这个升降器，这个升降器看了吗？直接震断了。整个升降器光剩下钢丝连着了，这个是升降器的固定角啊，铆钉铆的，它这升降器都是铆钉铆上去的。这一块呢，你再震一震，它就断了。所以说关门声音大，这地方都是震裂的。然后这个里边升降器支架震断了，直接这块直接整个升降器震裂断开了，所以导致关门的时候声音大啊。左后门的情况现在拆开一会儿看一下，这个是彻底裂了，但是这玩意儿呢太薄，直接整个震裂了。它这个裂呢，纯属就是说出厂设计问题。我个人觉得啊，因为玻璃升到顶的时候，你去关门，有可能闪不到这块儿。如果说玻璃降到一半，关门，门子噪音关的时候特别大，声音特别大，然后导致这个玻璃在这闪，来回闪，把玻璃升降器闪断了，然后这个整个门框也闪裂了，时间长了，整个门框肯定也会全部闪裂。这就是当时设计的缺陷，它的玻璃在里头矿量太大，所以会出现闪断这种情况。如果说关的时候玻璃基本上没什么矿量，闪动不了它就闪裂不了。这种情况就是说铁皮太削薄，看了吗？内胆的铁皮太削薄，然后闪的次数多了，就全部闪裂了。升降器来回闪，来回蹬，铁皮一旦就是说脆化软了，闪着闪着就裂了。那边裂了没有？裂了，那边也是这儿裂了，已经发裂了。升降器裂了没？没有，当然这个地方裂了。右后门声音比较大嘛，因为关的时候右后门声音比较大，特殊反应，然后拆开升降器闪断了。我一直觉得这个法系的车铁皮还是相当厚的，但是看了这个雪铁龙世嘉的后门铁皮，这应该是跟设计有很大关系，只能是这么说。这属于一个长期性的缺陷，短期内你看不出来。这车现在跑了是小20万公里，19万公里，这个门估计也是开关无数次了，所以说会出现闪断的情况。如果说每次开关的时候玻璃在升到顶的情况下，我估计不会出现闪断这样的情况，只有降到一半一开关，然后这玻璃来回闪的把这个内铁皮给闪断，然后玻璃升降器闪断。现在咱只能先把这个玻璃升降器给它拿电焊焊一下，因为咱们目前的只有电焊。这玻璃升降器的厚度看着还行，应该能经得住电焊去焊，但是这个门子的铁皮呢，电焊就焊不了了。咱们再看一下它这个左后门呢是异响没那么大啊，这只裂了一点儿，这个升降器还没有裂。这个东西咱们
已经提前干预不了了。这个东西咱们已经提前干预不了了，现在没有特别好的办法，只能是建议注意一下，每次关门的时候让它玻璃在顶上，这样闪不了这一块儿。这个门还没有裂呢，说明就是说咱们坐车上车，别管上车还是下车，肯定是靠右边上下的次数比较多。因为咱们拉乘客的时候，你要是说都靠左边上，对吧？那容易开门碰到电动车或者路上的行人，所以说右后门开关次数比较多，右后门先闪裂了，先闪断了。这个裂的厉害的两块铁皮，我等会儿拿2宝焊一下看看。给它这2块给它焊一下。无胶布你就把那个升降焊了，它是一个固定的。对。那个地方不断，这个地方就越闪。越闪越厉害。对，越闪厉害。你现在这个升降器断着呢，你要是把升降器焊好，这个地方不焊，你闪的就是铁皮了。对。铁皮越闪就断的越快了。对。最后还不好弄。玩过没有啊？对，现在把这儿升降器先焊好，这地方我给你焊2下，看看点一点看看。然后就是这玩意儿没有太好的避免的办法，只能是我估计，我觉得啊，要想避免它坏得快，就是说关门的时候玻璃在顶上闪得清啊。它全插到这槽里头闪得清。如果说像这个状态，一关哈啦哈啦闪得厉害，就容易把铁皮给闪了。我理解哦，你像是卡玻璃的地方螺丝松了，我是那样理解。对，我一开始也觉得螺丝松了，谁知道拆开他妈闪成这样。啥了？你这2个眼睛不够用吗？底下还有一个。还有不算闪啥？就是我离这么远，我操！我也看都不看，我操！你能把我闪了，笑死！操你的鸡心吧你！到时候你就变成6个眼了。你混蛋都溜出来了，还会妈保守，操！好了啊。我领了10岁更了。